Old Age Security 呢，算是一个中产的一个退休的补助。如果你的收入高过14万1，你就不要考虑 Old Age Security 作为你退休的一部分了。今天呢，我们讲 Old Age Security 老年的津贴。老年的津贴呢，它是第一个你满65岁啊，第二个呢就是你在加拿大呢住满超过10年就可以领这个 Old Age Security。老年的津贴呢，它有个最高额啊，最高额呢就是713块钱，就是如果是65岁到74岁，如果到75岁的话再多拿10%啊，所以如果到75岁的话就拿784块钱，每个月对，每个月。那这个要拿到最高额，这个713块钱你需要第一个呢65岁以上，第二个呢就是你领的那一天你往前推，你在加拿大这边呢成年之后要住满了40年。就如果比方说，你是在加拿大这边移民过来的，你到65岁你住了20年，你就领一半一半的话713块钱就是356块钱，你就是领一半。如果你要在加拿大呢住了10年，你就是领170多块钱，这样就是住了10年，就是713块钱的1/4。这个就是只有2个条件，一个就是你到65了，然后再一个就是居住时间。居住时间，对，都可以领但是呢，如果你的收入比较高，如果你的收入超过86900，86900呢之上的部分，你的收入那么你每多赚1块钱就扣你1毛5分钱的这个 Old Age Security 的。您说的8万，这个是年薪吗？是65岁你退休之后的全年的收入。比方说今年我们是根据2023年的收入，因为他退休金都根据前一年的收入，所以如果你2023年的收入是高于86912块钱，那么高过的部分就会降低你的 Old Age Security， 每高1块钱就降你1毛5。所以呢，如果比方说你高出1万块钱来，那这样的话呢，1万的15%就是1500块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从你当年的 Old Age Security 里面就扣掉1500块如果你的收入达到了141917块钱的时候，你的 Old Age Security 就扣完了，你就拿不到了。所以 Old Age Security 呢，它是一个算是一个中产的一个退休的补助。如果是收入比较高的人士，到退休的时候连这个是没有的， Old Age Security 是没有的。所以就是标准就是当你65岁的时候，如果你的年薪还是保持在14万多，刚才那个数字，就不考虑这个，因为你的已经扣完了。对，如果你的收入高过14万1，你就不要考虑 Old Age Security 作为你退休的一部分了，就不要考虑了。